的各位老师、小钢琴家们、家长朋友们，大家过年好！龙年新春佳节之际，祝大家大吉大利，万事兴隆。本周日2月18号晚上6点，我们会在温哥华小钢琴家俱乐部的微信群里，给大家带来一场介绍2024年 IPPA Canara 国际钢琴大赛和首届 IPPA 加拿大钢琴教学法研讨会和艺术节的讲座。我们邀请到了加拿大全国比赛的4位评委们，给大家介绍他们关于比赛的建议和获胜的小秘诀，欢迎大家参加。2月18号的讲座，我们请到了来自美国和加拿大五大院校，堪萨斯大学、加拿大皇家音乐学院、加拿大皇家山大学、阿尔伯塔大学和卡尔加里大学的顶尖钢琴教授跟大家交流。他们在2024年会担任加拿大全国比赛4个城市分赛区的评委，同时也会担任5月艺术节大师课的授课老师。评委们最看重的是什么？评委在比赛的时候听的是什么？看的是什么？参加比赛和艺术节的目的是什么？收获是什么？怎么上大师课？怎么去听别人的大师课？怎么应对上舞台的紧张？这些所有的小妙招，周日都会跟大家一一分享。我们今年在温哥华全国赛的比赛场地包含 VSO 的音乐厅和 Tom Lee 的音乐厅，每一位选手都将获得专业的录音录影服务。今年5月份艺术节演奏的大厅包括阿尔伯塔省省府埃德蒙顿市省议会大厦超级豪华的演奏大厅和麦克文大学的古典音乐演奏厅，还有机会到市政厅演奏哦。2024年 IPPA Canara 国际钢琴大赛比赛分为3轮，第一轮初赛提交视频4月15号截止，第二轮全国赛温哥华定在5月5号现场比赛，第三轮全球总决赛7月初在美国堪萨斯大学举办。5月的 IPPA 加拿大首届艺术节将在5月18号到20号在阿尔伯塔省省府埃德蒙顿举办，3天活动包括讲座、研讨会、1对1的大师课、公开的大师课、演奏大师课，数不清的活动，还有连续3天超过100人的音乐会，不但邀请特别的钢琴家来演奏，你也有机会成为音乐会最闪亮的 superstar。 我们有各种各样丰富的奖学金鼓励大家参赛，以琴会友，教学相长。专业组全球总决赛的金奖获得者有机会成为 IPPA 全球签约钢琴演奏家，获得全球巡演的机会。我们加拿大全国赛获得金银铜奖的小艺术家们也都将获得不同额度参加艺术节的奖学金和演出机会。等等，还有彩蛋，5月5号温哥华全国比赛当天的颁奖晚会上，我们准备了超过1000元的各种奖项奖学金鼓励计划，最大奖是价值688元免费参加加拿大 IPP 艺术节的名额。我们相约周日的讲座，5月5号我们在赛场不见不散。